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千玉。今天我们要来开喜年来蛋卷跟曹魏俊男联名的蛋卷礼盒，它里面会有2只公仔，然后随机一个，所以不知道会拿到哪一个，所以我们等一下来猜猜看。另外，我们还要来猜江江 Reman 盒玩出的这个蜡笔小新桌上小物系列。这个其实出一阵子了，但是今天看到有买3送1，所以我就买了一整盒，今天就也一起跟大家开箱。那今天的影片呢会有抽奖哦，所以请大家一定要帮我看到最后啦。我是千亿。那我们就先从7·1的喜年来礼盒开始开。它的礼盒呢就是蛮简单的，上面会有个提环。今年的这一盒的话是499元吧，不太便宜，所以我在想里面的公仔是不是还蛮大的。那我会喜欢它系列的公仔，其实是因为我前阵子有买那个买醉人生的第2弹，然后我抽到那个异色的那一只隐藏版的八哥，我觉得超可爱的，然后就突然觉得这个画风我好像挺喜欢的这样子，希望不要又是一个坑。你看它打开来就是长这样哎，有3盒这样子的蛋卷，然后跟我们的1盒盲盒哦，蛮重的哦。那蛋卷的话我就不特别介绍，喜年来大家应该不陌生。今天主要的目标就是这一盒，看看我们会拿到谁。我们来开，来摸骨一下。这个在笑的，看起来很憨的这个，好像是这个。然后另外一只的话，这个刘海看起来比较 rock 风一点。我觉得它的做工啊，就是真的很细，就是它的那个动物毛的感觉，就是都有刻画。那它这边很凸，好可爱哦。然后它笑得很开心，这样子前进来这样子。还有一条金项链呢，然后它会附一个底座，这个底座金色的，那底下有刻一个曹魏俊男跟喜年来合作的那个 mark， 就代表这一支是他们一起出品的。它前面这个洞还要放钱呢，等一下我去拿一个钱，放起来的感觉就会变这样，噔噔，好可爱哦，是不是？招财牛。接下来我们就来开这个吧。这样你们看，这个就像他们在那边卖的一样，但这盒子还是要丢掉啊，弄那么可爱干嘛？好，我们就先从这一盒开始开。噔，先给大家看一下款式。我自己的话，我觉得当然还是1号的小新最可爱啦，但是反正我买1中盒嘛，一定全部都有。哦，第一个，哇，好大哦！4号肉屁屁小新，好大哦！诶，怎么比我想象中大那么多？这样肉屁屁小新，它就长这样，然后有脸，跟它的卡称，然后它里面呢会附3张这个明信片吧，就是说如果你没有要拿来夹的话，你可以摆它给你的这几张，看起来就也蛮可爱的，都是双面不一样的哦。我夹2张差不多，要夹2张，1张太松，然后3张太紧，2张比较刚好，就是这样。我们来开第2个，第2个比刚刚的重。刚刚那个肉屁屁小新应该是最轻的吧，因为它就只有1个小新而已。第2个是很重的，这个是妮妮。哇，妮妮的好大哦，妮妮的好可爱哦。这组很值哎，因为它比长颈组便宜，然后它每一个都有一个人物公仔，就你不用担心说只有抽到一些其他配件。妮妮本人好可爱哦，它是一个呈现一个愤怒的状态。组起来的感觉就是这样子，就是妮妮正在非常愤怒的揍她的兔子，然后这里嘞可以放笔，
随便拿一只，这样子的感觉，蛮可爱的哎，这个我很喜欢，它真的比图片上看起来大很多。第3盒，这一盒又比较轻了，我猜猜看，这一盒哦，可能是这个吧，觉得应该是我喜欢的1号。果然没错，所以最轻的应该都是蜡笔小新。如果你们要抽小新的话，抽轻的。可爱的玩具箱，然后超级小的动感超人1只，超级无敌小的，小到不行。这只小新真的好可爱，而且很大蛮大只的，可以把橡皮擦呀什么的这样放进去，然后还有个小动感超人嘛，它可以挂在旁边，这样子的感觉。这个感觉是风间，真的是风间。我跟你们讲，我在那边买的时候怎么摇都摇不出来。然后你看我现在买了这样子1中盒，然后又怎么猜都怎么对，受不了。如果我这种能力可以发挥在买的时候，我可能就不会每次都花那么多钱。我今天这个幸福的脚是怎么回事啊？这动作也太戏剧化了吧，好可爱哦！这是一个可爱 P 的抱枕的造型，就是风间非常幸福的抱着他的可爱 P 的抱枕。一样先放个笔吧，看一下，随便放一支这个奇异笔，这样子放。如果把这样子放在办公桌上面，每天心情应该都会很好哦。我们剩下广志跟小白还没出来了，来看，这个应该是广志，又中了，噔噔！哇，广志好大哦！它的这个公事包超沉的，就是它的底座就是一个很大的公事包，我觉得做的蛮精细的，就是它的拉链啊什么的有做出来，是那种皮革的感觉。再来就是有一个递名片的广志，那它广志做的非常细哦，他手上的这一张纸上面也是有写他的名字的，这样子的感觉。是不是看起来非常的有诚意呢？最后一个就是我们的小白了，它里面会有一个草地，这是底座，然后它的这个草的那个感觉有做出来，非常的细致，细柔的物质，还有它的屋顶是可以分开的，就是可以这样盖上去。再来就是小白一只，这只小白我也觉得做的很可爱，它的耳朵是有一点那种被风吹起来的感觉，这个很有场景感这个我非常喜欢。如果是那种喜欢场景感的，你这个可以布置成小新家的一部分啊。这个比图片上面满意很多哟。金江，这些就是全部玩具的样子，是不是超级可爱的？妮妮这个凶狠的表情，还有我们陶醉的风间。还有可爱的收玩具小新，还有一个露屁屁的小新，非常的可爱。这组真的超疗愈的，推荐大家可以买哦。好想把这个箱子留下来，但我要认真思考这个箱子留下来可以做什么。那最后呢，我刚刚有说要抽奖，我们今天要抽的东西是这个，噔噔，今天买那个1中盒的时候，店员送我的，但是因为我本身没有收集这个，所以我想说自己留着也浪费，那就送给有在收集这个系列的朋友。这个呢是 Mickey Mouse and Friends， 所以它是迪士尼系列的，有可能抽到你会抽到隐藏版哦，我也不知道。你对这个奖品有兴趣的话，你就可以来参加抽奖哦。那我们的抽奖规则呢，就是跟上次差不多，就是首先呢要先订阅我的频道，然后呢把这支影片的抽奖资讯分享出去，最后呢在这支影片底下留言你想要说的话，这样就可以咯耶。那我会在下个星期日公布我们的得奖名单，好吗？所以欢迎大家来抽奖哦。对，这个送给你们。
那以上呢就是我今天的喜年来蛋卷礼盒的开箱，还有我们的蜡笔小新桌上小物的开箱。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影片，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点个喜欢，最后别忘了订阅我哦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！这次也要来参加抽奖哦。